空虚寂寞冷，来看幼儿说电影。今天带大家录一部灾难片《末日崩塌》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微信搜索公众号鱼儿电影获取完整版视频。故事开始，一个金发妹在山路上开着小车唱着歌，但是犯了开车不能玩手机的老毛病，没注意到旁边山上的异动，直接就被撞下了山路，挂在了半山腰。这时候我们的男主肌肉哥登场，肌肉哥以前是个大兵，结束了硝烟战火的生涯，成为了消防局空中救援队队长。肌肉哥带着队友来营救金发妹，队友想着表现一下自己，结果下去之后没把人救上来，自己也卡下面了，关键时刻还得肌肉哥出马呀，非常干净利落的救下了金发妹，同时也救了猪队友一命。画面一转，一位理工学院的地震学教授在给大家普及地震知识，还说我们正处于板块交界处，极容易引发大地震。这时一位美女提问了，老师我们这真的会有地震吗？教授回应道，这不废话吗，这地上叫什么名你不知道吗？肌肉哥下班回到了家，先是给自己的女儿打了个电话，原来呀这肌肉哥外面风风火火，家里却冷冷清清，与妻子的感情也快要走到尽头，都开始签离婚协议了。另一边，这教授辛辛苦苦研究的设备终于起作用了，预测到了一次小地震，正和同事庆祝呢，结果设备又感应到了一次大地震。这大地震说来就来了，按照美国大片的套路，同事逃命的过程中那肯定会遇到一个无助的小女孩，然后救下了小女孩，自己去领盒饭了。不过这场面还是挺震撼的。肌肉哥也接到了这次大地震的通知，于是他准备看一眼自己的女儿，就赶快前往救援，意外撞见了自己的妻子，大波浪又找了一个西装男，俩人还打算带着女儿在一起住。肌肉哥说，看来我有点多余了，那我也不废话了，于是就准备去工作了。西装男带着肌肉哥的女儿去参观他的企业，小美在外面休息的时候碰到了来面试的小白，小白见到了美女话都不会说了，但是没关系，他弟弟替小白说出了心里话，还趁着小白去面试的时候要到了小美的电话号码。另一边，大波浪和西装男的前女友在一起吃饭，刚吃上肌肉哥就打来电话，没说两句就地震了。肌肉哥告诉大波浪，往楼顶上跑，我来救你。大波浪上了楼顶，肌肉哥也赶到了，这时大楼也塌得差不多了，对，必须得在危急时刻才开始跑，然后不出意外的获救。救完大波浪，两人的感情似乎也开始回温了。画面一转，西装男准备送小美去参加陪酒比赛，这边也开始地震了，这司机明显不是老司机，遇到塌陷躲也不躲就冲下去了，自己死了不说，小美卡车里出不去了。西装男一看这场面，马上做出了决定，跑。刚刚面试完的小白听说了地下车库有人被困的消息，直觉告诉他应该是小美，于是赶紧下去英雄救美。小白虽然力气不够，但是冷静想一想，在后备箱翻出了千斤顶，还把轮胎都扎破，让车上抬到最大高度，成功救出了小美。三人跑到了便利店给父母报了平安，肌肉哥还是那句老话，去高的地方等我来救你。这时小白站出来了，美女你看一下啊，只有我们的路线和大家相反，你确定我们要这么走吗？这时弟弟又站出来了，大哥，这种时候跟着主角走才能活到最后啊。肌肉哥和大波浪的飞机也快没油了，两人决定高空跳伞，换个工具去救女儿。特效再来一波。肌肉哥毕竟是救援队队长，在路上又成功救了一群路人，还捎带普及了一波地震求生小常识。教授的设备测出地震级数了，9.6级，史上最高的一次。肌肉哥和大波浪又换了一艘快艇，别问哪来的，那肯定是没人用，拿来用一下呗。但是肌肉哥，你这快艇开怎么有种速度与激情里飙车的感觉，是不是走错片场了？速八已经完事了，别跳戏呀。画面再次捕捉到了西装男，没想到这次入境居然这么着急就去领盒饭了。接下来这一幕说实话确实有点感动到我了，这对老夫妻无力逃生，于是选择紧紧地抱在一起。小美带着两兄弟跑到了地标的楼顶，本以为可以安心等待爸爸的救援，没想到海啸来袭，直接冲进了大楼，还好不是豆腐渣工程，要不这一冲可能就 game over。 小美给小白包扎一下伤口，小白在这危急时刻还不忘表白，要说可爱的男生运气都不会太差呢，直接获得了女神之吻。完事之后，小美在窗前看到了前来救援的爸爸妈妈，小白的弟弟拿着二极管引起了肌肉哥的注意，两人终于发现了自己的宝贝女儿，但是第二个大浪又打了过来，肌肉哥直接就跳水去救自己的女儿，大浪也将小美和兄弟二人冲散，小美被困在了一个注满水的屋子里出不去了。看到老爸的时候，小美已经撑不住了，肌肉哥顿时瞎子附体，一脚踹开了疯子的门，救出了自己女儿。大波浪也待不住了，快艇掉过头直接撞大楼。几个人全部上了快艇，来到了一个相对安全的地方，肌肉哥开始采用各种措施让小美醒过来，一番努力过后，小美的眼睛终于睁开了，一家人紧紧地抱在了一起。要说这部电影的优点在于情节粗暴直接，地震加海啸一路虐到尾，几处感人的情节添加得十分巧妙，也告诉我们真正的爱情一定是可以为对方奋不顾身的，同时也借这部电影为四川灾区人们祈福，希望你们那里一切平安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